个喜剧录影。干哪这种智障会拿2只在那边，然后他眼睛也在看。会很大声吗？不会，那还有点距离。对呀。不用，这样啊，你这样看，我会帮我抓住，你放心。你可以看，准备喽，会蹦哦，会蹦很大声哦，蹦哦。30啊！不好意思，猜错了，不看表嘛。30秒。你要不要捂住啊？20多。看上面哦，10哦，你要跟着倒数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。